哦，你好啊，你好，肖战，又见了，又见面了，又见面了。嗨，你好，你好，你好。我终于知道这个特别嘉宾为什么站在这里了。因为你是元气森林气泡水的品牌代言人。没错。刚刚啊，我在这一圈逛了一下，太舒服了。这哪是工厂了？这完全就是公园一样。没错。你以前来过这儿吗？我第一次来。第一次来，我就觉得在这儿工作的员工应该挺幸福的。对，今天来到元气森林，明显就是元气满满的肖战。所以我们今天小康，你的任务就是需要带着我们，在这儿好好看一看。对，带您参观元气森林。但是呢，两位老师啊，不要着急，元气森林啊，给两位老师留了3个任务。啊？我们不是来喝饮料的吗？怎么还有任务？但是任务完成之后啊，有小惊喜。任务完成之后啊，元气森林在现场啊会发布一款神秘的产品，大家期待不期待？非常期待，非常期待。所以我们现在要完成第一个任务吗？对，那就跟着我前往元气世界。元气世界开启了。哇，这还是第一次看到这么多款元气森林的气泡水，像一个博物馆一样。对，这就是元气森林博物馆。这里陈列的都是元气森林的气泡水。快速的给大家一个数字，你猜它有多少款？啊，我来数一数啊。这样，快速50款。50款，太少了，我感觉至少得150款。所有加起来应该有150款。有多少款？元气森林气泡水目前一共有39种口味的气泡水。我们还在继续做迭代和升级。也就是说39它不是终点，未来还真有可能到150款，一切皆有可能。而且39款，如果从每个月的1号开始喝起的话，1个月喝不完。对，各种各样口味，这么多款气泡水，你最喜欢喝哪款？我最喜欢的话应该是这个经典款的白桃。白桃，对，而且白桃口味也是经过了不断的迭代了哈。我看到这个包装完全不一样哎。哦，这是他们的限定款。对，这上面还有一个熊猫宝宝，吃着竹子。这是我们推出一款叫青竹葡萄柚口味的气泡水，它的味道里边有淡淡的竹子的清香。刚才您看到这个熊猫是我们元气森林终身守护的熊猫，它叫小元气。2023年出生，到目前为止还没有2岁呢。也就是明年再见到它的时候，它可能就是3岁了。小元气，而且我感觉这款包装跟你特别的匹配。你看怎么说？熊猫宝宝，更重要上面这个竹子，很有中国特色。是，竹其实是我特别喜欢的一种植物。因为我觉得它是有一种独有的气节。正直刚硬，对，然后坚韧不屈，咬定青山不放松，立根原在破岩中。除了这个，我们再来看看其他的。两位老师，我们在参观过程中啊，要留意一个细节，我们的第一个任务就藏在面前的这个元气汽水墙里。哦，你这39款汽水墙，让我们来找任务，怎么找呢？这个我们一个一个来。好，在哪里？看看啊，看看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先找不一样。你看，先找不一样，每一款是不一样的。哎，为什么这款不一样？这个是英文的包装。为什么是英文包装？这个啊是元气森林海外出口的一个版本。元气森林啊目前已经出口到印尼、新加坡等40多个国家和地区。这个我们的产品啊，就是大家可以观察一下我们瓶身上面的特点。哦，转过来有一个汉字，对，气字。其实我们把大大的中国字儿印在了瓶子上面，让海外的人看到元气森林就有一种亲切感和归属感。是。同时呢，我们也收获了很多惊喜。对，而且这也算是我们出海的一个鲜活的案例。是的。气字你能想到什么？我觉得这个算是我们独有的文化输出的一种。我们的气节，我们的气韵，都独属于我们。气度、气量，这是中国人的特色。没错。这也挺适合你的，每一款都很适合你。好了，我们就看这个饮料，我们没有再找到任务卡哈。我们找任务卡的同时，我在想你们这么多的年轻人，尤其是你这个工程师哈，我进来的时候我就说，一般提到工程师，那不都是白发苍苍的老者吗？这怎么
这么年轻，特别年轻。其实元气森林还是非常年轻的公司。碳酸饮料引入中国已经100多年了。随着饮料消费趋势朝着大健康方向去发展，元气森林因此诞生了。我们和传统企业不一样的是，我们是先成立的食品研发中心，在2015年，2016年才成立的公司，所以公司很年轻，我们的团队也很年轻。对，我们碳酸饮料是有历史的，对，但是我们的公司是很年轻的，对，而且组成的都很年轻，这些年轻人。对，所以你们是一个有爱的公司。是的，是一个很元气的公司，很元气的公司，元气满满的公司。对，就顾着聊，我一直在看任务，任务到底在哪里？哎，你看这屏不一样吧？这也太不一样了。这个就是任务，上面写着呢。任务卡1，请到元气森林博物馆的抓娃娃机抓出2025年最新款元气森林气泡水。你们公司还有抓娃娃机？我们找在哪儿呢？在这儿呢。太明显了，一般抓娃娃机里边都是玩偶，对，你们这里边都是元气森林的气泡水，对，哇，那怎么抓呢？是不是需要投币啊？对，两位老师，我会给大家发一个元气币啊，这是免费的吗？一般我们抓娃娃都要花钱的，对，免费给我们两个，免费的，这里边展示的都是元气森林2025年新迭代的产品，老师可以体验一下。行，那我先来。你先来，你想抓哪个？有目标吗？那就是我最爱的这个白桃口味。白桃，好。而且这个硬币还是他们独有的。哦。上面还有他们的 logo 气字。你平时抓娃娃厉害吗？我不太行。啊。一般抓它需要10次。看看今天挑战，对准到1次，对准一点啊！对准。来了，我感觉没问题。哇！一次就成功，你还说你平时抓娃娃不太行？这个确实很厉害，要不你试试？我来试试，我来试试。老师可以品尝一下。对，我先来试一下。那我换一个不一样的，我平时喜欢葡萄口味的。发现差距了吧？哎，怎么回事？发现差距了吧？冯老师，要不再来一次？我再来一次。我这个不服输的劲儿，我还要葡萄口味的。口感怎么样？感觉这个白桃味儿更浓郁了一些。对，成功！ 2次。对，您喝这款是我们最经典的白桃气泡水。它的口味看起来比较相似，但是我们研发人员已经对它进行了升级啊，大家可以感觉口感更好了。是，而且感觉气泡也更加的多了。对，更足。冯老师，我都不太敢马上给它打开，就怕喷出来，因为能感觉到那个气泡的气。对。其实我们的气泡水一直在进行迭代升级。我们特别是围绕它的这个气感和口感。从气泡水出来，然后到这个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经历过500多次的一个测试了，只为了为消费者提供口感更好喝的气泡水。也就是说你现在今年喝到的白桃味儿，跟你去年喝的不一样。对，是的，一直在迭代。对，对，越来越好。对，大家可以感到我们舌尖这个滋滋作响的感觉，时间更久了，对吧？其实这个是得益于我们公司的一群人，我们称他们为气泡攻坚小组，他们专门研究气泡呢。气泡攻坚小组，对，感觉很高科技的感觉。对，这就是他们的一个研究的过程啊。这应该怎么看呢？你看左边更柔和，右边更刺激。对，这就是我们研究了它这个气泡的一个产生的过程。气泡攻坚小组的人他们都是一些名校的高材生啊。他们呢为了研究这个气泡在恰当的时候爆炸，他们自己开发软件，研究这个监控设备。同时呢，然后他们见证了这个上亿个气泡从这个诞生到这个破裂的过程，非常辛苦，才有我们现在的好产品。我们完全没想到，原来这小小的气泡还有这么多学问。对。所以现在我们喝到嘴里的每一个气泡，可能都是这些攻坚小组们他们的挑战的成果。对，是的。
啊，它们正在我的嘴里滋滋作响，确实是，而且这味道特别好。这个直观特别的明显。对对这边更这刺激，边气泡更多。这块儿两位老师可以品尝一下，这也是我们这个可以喝吗可以的，可以的。哦哎，可以品尝。来到元气森林就是这点好，对随时随地都可以喝。对，你再尝尝这个，这是我们 VC 橙子对新升级的 VC 橙气泡水。现在还能听到打开气的声音，感觉怎么样？尝一尝。怎么样？上头，很爽，然后而且这个橙子味儿很浓。我感觉喝出了我小的时候喝那种橙汁饮料的，就很小很小，我们80后、90后，就小的时候喝的那款在路边卖的，对，它有童年的味道，有曾经记忆的味道，对好好喝这个。而且我看这上面蛮丰富的维 C 是吧？对对，这就是我们的创新点哈，之一了。其实啊，我们这个产品里边啊是加入了从柑橘中提取出来的柑橘油的成分，然后再通过层层的低温萃取啊，把杂味儿去除掉了，让它的果香味儿得到很高的还原，同时呢，我们还研究啊，产品进入口腔之后，随着时间的变化，它的酸、甜、香气、气泡感的变化。目的是干什么呢？目的是研究啊，这个怎么促进酸和甜更好的协调，让我们的这个气味的持续性，还有这个饱满性更好，以及口味的层次性更好。我和肖战都感受到了，的确很有层次性，对，啊，而且很有记忆的味道。没错。咱俩别光喝，我又看到了一个任务卡，哎那是不是任务卡？是，这一看肯定是。我们俩一直在喝着，但忘记了任务卡，看看。猜猜这个道具是做什么的？快到元气森林超能隧道寻找答案吧。道具什么道具？当当当，哦，这个道具。对这个看起来像是那种做实验的那对，种就化学试管实验的那种试管是吗？是吗？所以我们接下来要去我们说的对吗做实验。这个啊，答案呀、要到元气超能隧道里边去找到你们。还有个超能隧道，对，安全吗？绝对安全，绝对安全。好，那我们两个刚刚喝的没喝完的哈，元气森林一定要帮我们打包好，对哎打包好我们要一会儿回去接着喝。喝完。好，这边就是我们的元气超能隧道了。超能隧道，对请问进入隧道我们要注意事项是什么？我们要进了吗？对，就是我们要进入隧道之前，我们要经过一道风铃，风铃通道。风铃通道风铃通道是什么？其实啊，就是这个吗？对它的一个就是作用啊，是我们生产系统的员工啊，要进入这个车间时必要的一个清洁流程。明白，边走边说。对试一下。对，怎么样？避免身上的灰尘啊带入到车间里。启动了，这是然后我们360度的进风，要转圈的对，20秒钟。一圈够吗？看看肖战能转多少圈。头晕了，已经，哎呀，已经晕了，已经晕了。我知道超能隧道的意思，你要先懂得转圈，对对然后就有超能力了。可以了可以了进入隧道就开始晕了。可以了，可以了。对风铃系统，对保证它的清洁。对对，其实我们进车间呢，要经过更多的一个清洁工序，保证我们产品的一个品质。给我们讲讲。这边就是对，这里面应该就是你们厂对区，这块儿其实我们的前处理区域。前处理区。对，了解我们前处理区域之前，我们先了解一下生产一瓶气泡水它有哪些流程。两位老师可以看一下我们左边的区域啊，我们的生产气泡水的一个工艺流程图。它要经过配料、溶解、调配、超高温灭菌、无菌灌装、喷码、打碱、套标、包装等等过程，才能到我们消费者手中。是，所以我们现在是在哪一步啊？对呀，我们现在还应该在是哪个区域？对，我们在在溶解最前面那个在配料溶解，在配料，对配料溶解，配料溶解。对对对，然后一步一步往前走。哎，对对对我，们可以走到这辆车这里吗？然后就回家了。就回家了，坐着元气森林的车回家了。两位老师，左边是我们的前处理区域，它这里肩负着水处理、超高温瞬时灭菌，还有调配等等功能。你们这个玻璃是可以触碰的？对，两位老师可以触摸一下，感受一下它的不一样。嗯，是热的。它温热的。对，就是因为这里边啊，我们引入的是，国际先进的超高温瞬时灭菌技术。它能够在30秒的时间里对产品的调配液进行一个灭菌处理，同时保留了产品的营养价值。也就是刚刚那个空间，其实它是超高温的，对所以它的玻璃还会有一点点温热。对对，
灭菌的搁车里，所以这个空间其实是不会有人进的，对吧？工作人员很少，基本上看不到人。对，因为啊，我们的这个生产的自动化程度非常高了，工作人员使用量就非常低了。等一下，我发现了一个什发现了什么么东西，哎，是啊，这是不是就可以解密了？所以这个我们看看，基本是一样的。哎，一模一样啊。对，两位老师啊，我们的解密的区域啊在我的左前方。我看到了，对，你已经扣上盖儿了。我已经扣上盖儿了。哦，就是它。对，其实啊，我们两位老师，我们继续往前。其实啊，我们这个瓶子啊，就是用我们这种小瓶杯变来的。变过来的。我看到了，上面写的叫吹瓶机。对对。吹瓶机这是怎么个吹法？其实啊，它就是有点像我们我们像吹气球的过程。但是这个吹的过程啊，需要在我们眼前的这个吹瓶机里边，就是在特定的环境里，高温高压，然后在特定的模具里边，才能吹成我们现在的这个瓶子的形状。你看那边旋转转是吧？好快，转速特别快。是。对。就不断的在吹出来了。对，它这个对材料要求也很高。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材料啊，它是一个 PET 材料，它是国际上公认的一个环保的一个包装材料。先呢，它是这个对环境友好的，同时呢，兼具着回收利用的价值。元气森林呢一直坚守着环境友好的一个理念。所以我们拿一瓶气泡水为例子啊，我们的瓶身是用这个 PET 材料做的，我们的标签是用 OPS 和 PETG 这两种环保材料做的，它们都具备这样回收利用的价值。那你说的回收利用到什么地方呢？其实啊，我们一会儿看到车间的工人的话，他们身上穿的衣服啊，就是我们瓶子做的。啊，衣服用瓶子做的？对对，这就是我们环境友好战略的一个举措。就是瓶子的这种材料，再加入一些丝织品、棉制品，对，就制作成衣服了。对的。哦，这种循环，你看走到这儿，咱俩还没有看到里边有工作人员呢。确实，对吧？还没有工人呢。还没有。这个区域就是吹瓶区域。对，这边就是我们的灌装区。哦，已经到灌装了。对，灌装主机。对，这就是老师眼前看到的这个区域啊，就是我们为了生产元气森林气泡水而引入的行业先进的无菌碳酸生产工艺。它的成本呀，是我们传统碳酸线的比它贵很多。我知道你们有个非常厉害的工艺，就是可以全程可以做到没有防腐剂的。对，就是因为这个，这套工艺就是这套工艺实现的。对。哦，就是这套工艺。对。而且我看到只有这么一台，但是如果说有很多不同味道，然后不同种类的饮料，那你们需要怎么来做更换吗？我们的生产线啊，具备这样一个柔性的生产能力，它能够快速的实现碳酸产品和非碳酸产品的一个快速切换。也就是说，如果今天生产碳酸饮料可以用它，明天换一种非碳酸饮料也可以用它，不用再重新换生产线了。那虽然它的价格比较高，但是这也是一种节能高效啊，其实。对，柔性。这里你说隧道也像一个博物馆一样，也像一个课堂一样。你看从那儿走过来，有好多的有关于物理知识、化学知识，特别的多。而且像这些小图标，其实做的特别的，你看很卡通啊，很年轻化，对，特别的年轻。你平时喜欢画画，你看这种需要画多久？这个其实它矢量图这种做的这种2D 平面的图标，其实挺有意思的。这边就看到有工人了，零星的几个工人。啊，这边是干嘛？哦，对，在远端啊，他们穿的那个衣服就是对吧？是的。你说的回收利用，重新制作的。对。这是什么？这个区域啊，是我们后段包装区域啊。可以看到饮料啊，从我们的灌装车间出来之后啊，要经过我们的一个喷码设备啊，把我们的生产日期啊，精准清晰地喷在我们的瓶身上，更利于产品的一个溯源。哦，瓶盖上。看瓶盖上写着呢，我这款是8.47分。我这个它精确到分。对，我这个是3.06分。3.06分。而且每一个的图标好像也有。我是 H101。啊，证明我这比你还新鲜一点。晚出生了5个小时，所以就是每一瓶，它的出生的时间，甚至可以精确到分。如果你们再细挑的话，可以精确到秒，是吗？
那相当于就是身份证，在这儿给每一瓶一个追根溯源的身份证，如果出现问题也能找到，所以保证绝对的安全。是的。太棒了。我们完成就是喷码之后的产品啊，要经过这个层层的检测，然后才能到了我们这一个就是套标区域。套标呢，就是一个给我们的瓶子穿上很好看的衣服，漂亮的衣服，很漂亮的衣服。然后呢，再通过我们的一个包装机，然后一个码垛机，然后进入到我们的一个仓库区域。你看到这种流水线，我在想那种稍微有一点点强迫症的。这个绝对治好了我的强迫症。我觉得我可以端一个小板凳，然后坐在这里，就坐在这儿看一整天，哎，啊，就这么看。对你只能看着它，但是你喝不到它。我这儿有啊。哎呀，我注意到了一个大家伙，你猜在这是干嘛的？这个大家伙，这是干什么呢？平行屏投入。我感觉这个很有气势啊。对。漂流瓶，漂流瓶上面写着呢。对，被您发现了。或者需要二位老师啊配合我，对元气的祝福啊，我们挑一条，然后放在我们瓶子里边，然后投到我们这漂流瓶里边是吧？对，在这儿，在这儿，对对对。来，哎呀，哇，这么多，这么多！你看，有一切顺利，有活力，如愿。有选择困难症吗？刚刚也治好了我的选择困难症。那我就选。你选哪个？你选元气。元气。那我们就祝福所有的青年，再给大家看看，祝福所有的青年元气满满。好，把咱俩的祝福给它放进去。放进去。两位老师投入之后啊，我们就会下面又掉出来一个小惊喜，大家还会有东西。是的。哇，谢谢，谢谢。真掉啊！你们这个惊喜，这是惊喜吗？给了个任务，看看是什么？请肖战做一款创意夏日饮品，探索元气森林更多可能性。元气森林的一位产品经理会协助一起完成任务哦。创意夏日饮品，这个对肖战也算一个小挑战了。还行，平时自己在家里也会做一些这种喝的哈，比如说咖啡呀，然后加入我们的元气气泡水。那你需要准备。行，那我去给你们准备。好，那就辛苦肖战了。稍后见。好，再见，拜拜。我特别想。气泡咖啡，对，可以直接用我们的那个维 C 橙气泡水加一点咖啡就很简单。先放这个，可以先放一层吗？对，可以。先放一点。我感觉时间差不多了，肖战的特调应该准备的怎么样了？刚做好一杯白桃乌龙，你看来的多巧，要不要品尝一下？感受一下。对，是用乌龙茶加我们的白桃气泡水。哦，夏天喝起来会又清爽又解腻。然后我们平时只能喝到白桃的那个香甜，但是现在加了茶，乌龙茶之后还有茶的香韵。对，是的，我们很多用户都喜欢这么调。然后倒入这个是什么？这个是维 C 橙子，然后加入我们的咖啡。对，可以先倒大概2/3。2/3。对，那个口感会比较好。对，然后再倒一点咖啡液就可以。还要加咖啡？还要加咖啡。你平时喝美式吗？喝。我自己在家，其实我也会有时候美式，加一点气泡水。气泡水。就这样吧。对，是的。怎么样？我好想尝一尝。我是不是得一饮而尽？尝一尝。怎么样？肖战调出来的就是不一样，居然能喝出咖啡的味道，因为里边放了咖啡。我认为这个特别好，对吧？因为有很多的朋友他说我是零基础调饮，我什么都不懂，那你现在看也不需要懂太多嘛，是你只需要拿我们这个
气泡水，对吧？然后加入自己喜欢的美式，对，然后再放一点冰块，就出来了，就是一杯夏日特调。夏日特饮，没错。那这还有一杯是怎么弄呢？就是直接用我们的冰可乐，然后因为它呢就是喝起来就是可乐加柠檬的味道，很简单，不需要再添加其他的是的元素了，就直接加冰就行了。对。气泡非常的足，是。你要不尝一口，感觉怎么样？尝一尝啊！咱俩先干个这个我得点缀。太专业了。对，太专业了。怎么着也得好看一点，非常有仪式感。哎呀，还是你精致。哎呀，还加了一点小薄荷叶，必须的。来，干一杯，干杯！好清爽，好清爽。谁说夏天那么喝到了这种特调之后，夏天可以很清爽？是。平时你一般会在工作之余啊，或者自己宅在家里的时候，就做这种？我会，对，就是生活还是需要对自己好一点。那咱们俩今天算是把3个任务都完成了。给我们一点掌声吧，自己鼓励自己。我现在在期待那个惊喜是什么？对呀，那个惊喜。小康不是说让我来揭秘，我们把3个任务完成之后，还会有一个特别的惊喜吗？对，然后请肖战老师揭秘一下。好的。还有一层。切掉。好，来。哇哦，哇，这个不太一样哎，没有见过。对，这款就是我们的新产品，叫元气森林含气苏打水。它有一个特点，就是它是没有甜味的，然后只有气泡感，所以您喝起来就会特别清爽和解渴，非常适合咱们这个夏日炎炎的场景。然后是我们一个比较大的特点。但是我发现这2杯好像不太一样。哎，对，是的。我这上面写的是原味儿。我这是青柠味儿。是的。冯生老师说的特别对，我们其实这次一共就是推出2款口味，一个是原味，特别适合咱们百搭调饮；另一款就是青柠味，其实更就是适合直饮，喝起来很清新。既然命运选择了，这是可以喝的，可以直接喝的吗？我给您准备了加了冰块的，好，正好外面夏日炎炎，可以适合2位一起喝一下。加冰块就更好喝了。然后这个是原味，这个是青柠味，梁老师可以。这你都能分辨出来哪个是原味，哪个是青柠味？你看看是不是做了标记啊？没有，自己的产品按照顺序倒好。对，是的。淡淡的青柠香，很舒服。我特别同意。它可以做调饮的，是的，这个基础，没错。苏打水，我喜欢这个。这个青柠味也是我们内部好评特别高的一个口味。看来以后在肖战的所有的出没的场合，应该经常会看到我们青柠味的这款苏打水了。是，这是他很喜欢的。怎么样？今天我们在元气森林体验的这个。今天感觉收获满满。先是从看到这些小气泡是如何被研发出来的，然后再到这一瓶瓶的饮品是如何被生产，然后再如何的走到消费者的面前的，就感觉这一切都还原在我眼前。然后更让我没想到的是，这个饮料企业背后原来有这么多的故事。对，然后也让我很感动的是，原来这么一瓶小小的饮料背后，有这么多的年轻人为了产品，然后坚守自己的热情跟梦想，对，让我觉得非常的感动。我们今天真能感受到，这的确是一群有爱的年轻人，而且这个空间啊，这个组织啊，真的是一个有爱的组织。是。每一款产品也是有爱的、贴心的产品。至少我跟肖战，我们这一路过来，我们俩说的最多的话就是好喝，好喝。谢谢2位老师认可。而且看到了产品经理，你们都好年轻啊，整体团队是不是都是基本都是90后、00后吧？对，其实我们团队有很多00后，就是大家就是带着自己的梦想来的，因为元气就是鼓励每一个人就是想做自己想做的产品，所以我们每个人在介绍自己产品的时候就会特别的欣喜，然后也带有成就感，所以今天得到2位的认可，我们也特别高兴。而且老唐也说，就是要为年轻人提供这样展示自己梦想的平台。是的，元气森林就是在为年轻人搭建舞台，做年轻人喜欢的产品，而背后也都是年轻人。
只要每个人都年轻着，我相信很多梦想都可以实现。是对，就像我们今天说，肖战在这儿又充了元气了，他又可以元气满满，奔向下一段旅程。来吧，那我们一起干一杯吧。干杯吧！我们祝福这个年轻的团队，这个年轻的公司，也祝福肖战，还有所有人元气满满，元气满满，身体健康。亚洲的网友们，好喝，好喝，再见，拜拜。